以前我家小吃货动不动流鼻水，也因为这样免疫力下降，很容易生病。后来朋友推荐，舒比宝主要成分有葫芦灵芝、百合、麦冬和无花果等，很简单，只需要在保温杯泡热水2小时后就可以喝，温和又不苦，小朋友也能接受，3岁以上就能喝，适合鼻敏感、气管易敏或哮喘体质者，能够帮助缓解鼻敏感、打喷嚏、流鼻涕，舒缓气管，自然止咳，补气养肺，健脾强身等，改善呼吸功能，恢复自然顺畅。我家宝现在流鼻涕打喷嚏没有了，晚上也睡得更安稳，现在整个人都精神好多，整天活力满满的样子，看了真开心。Full super easy.